今天我们的这影片要来谈 money money money， 下一句不记得。嗨，我是莹莹，欢迎收看荧光笔工作室。我们是专门呢做马来西亚题材的频道。那如果你有兴趣这个题材的话呢，先订阅起来。那么今天这支影片呢，我们是做专题报道。这个世界上呢，有一种跨不过的距离，就叫做 Sing Dollar and Malaysia Ringgit。哎，没有错，我相信呢，很多人聊到马币跟新币的时候呢，马来西亚的人的心都在淌血啊。感觉昨天的新闻才讲到说，马币兑换新币史上最低，哎，今天就看到新闻写说，令吉兑换新币又再创新低，好像没有最低，只有更低。那就像是马来西亚人呢低落的心情一样，那是除了是在新加坡工作的大马同胞啦，你们就开心啦，很嗨啦，对不对？不要看旁边，就是讲你赚新dollar的人请吃饭。不过我知道那些赚新币的朋友呢，听到这句话会很不爽的。为什么我赚新币就一定要请你吃饭？这个是我自己的家，你知道吗？我的朋友真的会这样。好了，讲回正题啦，我们先来看一看哦。那这一张让人伤心难过的图表，从1990年到2022年的今天，这两个国家呢，从原本1:1的兑换率，慢慢的走到了1:1.5、1:2、1:2.5、1:3，然后跌到今时今日的1:32。其实呢，之前呢最低的记录是去到3.4哦。最近呢，美国暂缓强势升息，我们才稍微回升一点点啊，就真的是这么一点点哈。那今天呢，我们荧光笔呢就想想说啊，不如我们化悲愤为力量，来给大家呢整理出几个让马币跟新币越走越远的历史关键点。因为我们想要让大家知道，我们马币虽然惨，但是我们也要惨得有道理，对不对？打气有点奇怪，就像是那种就算要死也不能死的不明不白这样子的感觉啦。马币与新币本是同根生。首先呢，我们要回到1897年的英国殖民时期，当年由新加坡、槟城和马六甲组成的海峡殖民地政府呢，就率先发行了海峡殖民地的货币。那这个货币呢，不只是在海峡殖民地使用，它也流通于马来半岛还有婆罗洲一带。那随着时间的推进呢，英国殖民政府呢，也陆陆续续整合了马来半岛还有婆罗洲的货币政策，并逐渐发展成1938年的马来亚元和1953年的马来亚与英属婆罗洲元。那当然了，之后我们就经历了1957年的马来亚独立，1963年跟新加坡、沙巴、沙拉越组成马来西亚联邦。那当时候呢，刚立国的马来西亚联邦呢，就决定发行新货币来取代马来亚和英属婆罗洲元。那当然啦，殖民者都走了，那我们不可能会继续使用殖民时代的货币嘛。但是呢，计划就赶不上变化了。1965年的时候，新货币还没发行，新加坡就被逼脱离马来西亚联邦了。那虽然呢，新加坡独立建国，但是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呢，两边呢都还是持续协商，大家都是希望呢可以使用一样的这个货币。不过很遗憾的，两国的谈判呢终究还是失败了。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候的马来西亚坚持要把新加坡的国家储备金放在马来西亚的国家银行之下。是我都不能接受啦，所以新加坡政府当然没有办法接受这样子的安排，毕竟呢，这样子呢就等同于把自己的国家财产让给其他国家去管理，这不单只不合理，也对新加坡非常的不利，所以呢，马新就从此分道扬镳。那并且呢，是在1967年的时候呢，各自发行自己的货币。不过那时候的马来西亚、新加坡、汶莱都有签署货币等值互换协定，三个国家的货币呢都是相等的，也就是说，1元马币等于1元新币等于1元汶莱币。直到1973年，马来西亚才主动终止了这一个协定。反观今天的新加坡及汶莱呢，还是继续的沿用着1元对1元的货币政策。这也是马新两国不只是主权分家，连币值也分家的第一个历史转捩点。那从此之后呢，马币跟新币的距离就开始越来越远，越来越远，越来越远。货币政策差很大。在比对马币和新币的历史汇率之前呢，我们就要来先科普一下这两个国家的货币政策，因为呢，这是决定马币币值的关键因素。我们先来谈谈马来西亚哦。
基本上呢，我们是跟世界上绝大多数的国家一样，主要呢就是透过国家银行来调控利率或者是利息的，来间接管理我们的币值。举个例，那近期呢美元就强势升息嘛，所以呢美元就显得比马币还要有投资价值。那于是呢就有很多的投资人呢就会卖掉手中的马币去转持美元，而当市场上呢有太多人卖掉马币的时候呢，马币就会贬值。那国家银行呢为了要避免太多人卖掉马币呢，也就只好跟着升息。但是呢这样子的方式呢不一定有效哦，因为投资人呢主要呢是看一个国家的整体经济和前景，升息其实只是一种很间接的干预方式。那如果加息的效果不太明显，那怎么办呢？国家银行呢就会动用国家的外汇存底，也就是储备金，直接去买入被卖到市场上的马币，来防止马币呢过度贬值。这种买入的干预方式呢是直接有效的，但是呢这也得看我们是否有充足的外汇存底可以使用。那如果说市场上有太多人抛售马币，而国家银行呢也就很快的会弹尽粮绝，其实也帮不了太多。就好像说在2015年的时候呢，马币狂贬成为全球最差的这个货币，那当时候的国家银行呢为了要拯救马币，就砸下了50亿的外汇存底。不过成效到底有效吗？之后马币又如何呢？我觉得也不需要大家多说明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谈谈新加坡截然不同的货币政策了。第一，新加坡呢是不调控利率的，反而是直接管理汇率。怎么管理呢？首先呢，新加坡的金融管理局呢会预先给新币设定一个汇率区间，只允许新币的汇率在这个区间内波动。一旦呢汇率超出了区间范围呢，无论是升值或者是贬值都好，他们都会动用新加坡丰厚的外汇存底来进行干预。那透过买进呢，或者是卖出，让新币的汇率呢重新回到区间的范围。第二，斜率。意思也就是说呢，哪怕新加坡想要调整利率，他们也会依照定下的斜率来循序渐进，不会大幅度的调整，以防止呢新币呢过度的波动。长知识哦。第三，新加坡呢选择一篮子国际货币作为他们的汇率参照，尤其是主要的贸易伙伴或者是竞争对手，但是呢他们不会公布其中的国家以及比重。那听起来是有一点点复杂，但是呢白话一点来说，就是新加坡会以自己的经济需求去进行周期性的调整，例如通货膨胀的时候呢，他们就会让新币升值；通货膨胀下跌了，他们就会适度的让新币贬值。所以呢，新币的特性就是既不自由的浮动，也不长期固定，只让新币呢在可控的范围内升值或者是贬值。你或许可以想象一下，它就是一个很严格的爸爸，他把小孩呢严格控管在一个范围里面，这个小孩呢还是可以很自由的奔跑啊、跳啊、滚啊这样子。不过呢，只可以在他的视线范围之内，不可以跳太高，不可以跌太凶，也不可以跑太快，一切都要刚刚好，以确保这个小孩受到严格的保护，不会受伤。那其实呢，马来西亚在2005年呢跟美元脱钩之后呢，我们也有效仿新加坡，采取一样的货币政策，也就是管理浮动利率的制度。那例如呢，我们也有不公布的一篮子国际货币，国家银行呢也会避免汇率过度的波动，而采取买进或者是卖出的这个干预政策。但是呢，两国的关键差异就是，马来西亚依然是使用利息间接干预币值，而且我们也没有新加坡丰厚的这个储备金，那自然呢也就没有办法让马币维持在理想的汇率里面了。新马汇率的转捩点呢，其实是可以从新加坡的政策可以看得出来的。他们相对稳定及有序的这个汇率管理呢，并不会给新币带来太大的波动。那么问题就在为什么马币跟新币之间会有激烈的波动和贬幅呢？问题就可以从我们自己的身上来看了呀。来看看这张图，1990年到2022年之间呢，马币兑换新币的汇率呢，基本上是呈现逐年稳定下滑的趋势。你不夸丑就是安呢。在这期间呢，发生了2次非常激烈的贬幅。注意看哦，分别是在1997年和2015年，而且其中呢，中间还有几次的这个激烈波动。但是呢，我们的篇幅有限我们这次呢，只专注的谈相对明显的关键点。1997年亚洲金融风暴，其实呢，80至90年代呢，是马来西亚经济起飞的美好时代。话说当年呢，我们还被叫亚洲4小虎呢。当时候的马哈迪呢，可是嚣张的嘞。Are we confident? We are always confident. 但
但是呢，就是没有想到，在1997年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一只老虎就遇上了金融巨鳄索罗斯，他就是知名的国际炒家，被他盯上的呢，几乎都没有什么好下场。例如呢，他就曾经呢袭击英镑，把英国的金融体系呢玩到几乎崩溃。那1997年的时候呢，他就盯上了东南亚，他首先呢就做空了泰铢，然后呢让泰铢疯狂贬值，而泰铢呢一崩跌，立马就掀起了东南亚的骨牌效应。那东南亚各国呢，先后就成为了国际炒家袭击的对象。那其中当然也就包括我们马币喽。不过呢，也有许多的经济学家讲啦，当年呢97年的这个金融风暴呢，也不能够完全的怪到索罗斯的身上，因为呢当时的东南亚的体制本来也都不良，比如说本身的金融体制就不够完善啦，外汇存底不足啦，外债太高啦，经济甚至有泡沫化的趋势。所以相较于马币，虽然说新加坡在当时也受到波及，但是他们的体制相对良好，所以呢冲击也比我们来得小。2015年 1MDB 多重奏，打到了，我要了，不了。哦，sorry。2015年的时候呢，马币就开始进入喋喋不休的模式。当时候呢，前首相纳吉的这个 1MDB 的贪腐案呢，严重的打击了投资人的信心。不过呢，当年呢导致马币贬值的原因其实是很多重的。1MDB 只是压垮马币的其中一根稻草。比如说，美国升息呢，也不是最近的事。自从2015年，美国就已经开始升息，跟现在一样，美国一升息，那么资金呢就会开始流向美国，各国的货币呢都会贬值。但是问题就是，马来西亚为什么就是比别人贬的更多呢 ？Why？ 为什么？看。关键点就在跟区域内的其他国家比较，马来西亚的外汇存底的增幅太低了，甚至呢还曾经呢跌破1000亿美元。而且更厉害的是呢，我们的外汇存底是没有增加哦，短期之内外债却急速增高哦。意思也就是说嘞，我们的钱呢比别人少，但是我们的外债就比别人多，那么投资人呢自然就会觉得马来西亚的风险比别人高咯，那马币自然就有可能会被抛售咯。另一个关键点就是马来西亚的收入非常的依赖石油和棕油等大宗的商品，当时候呢相关商品的价格呢突然崩跌，严重影响了国家的收入，所以呢我们的收入变少了，外债变多了，储备金又不足 ，1MDB 又给政府挖下了这个财务大坑，那我们深陷如此完美的多重奏，那么国际投资人当然就不会看好马来西亚，那么呢马币也就比起其他国家贬值贬得更多，贬得更深了。不是马币弱，是对手太强。其实呢，要评论一个国家的经济状况呢，币值不是唯一的指标，汇率的波动呢，就比较像是投资人对于这一个国家的前景的信心表现。那如果马来西亚的经济以及财务状况良好的话，那我们就不用担心马币出现太多的波动。那其实呢，新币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因为他们特殊的汇率管理制度，政府常年都很严谨的这一个财政纪律，以及成功多次的经济转型，没错，是很多次的成功转型，才可以让新币呢逐步变成亚洲最稳定的资金避风港。那马币兑换新币一直稳定下滑，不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吗？好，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嘛，新币就是一个常年照顾身体、注重营养摄取、每天运动健身的自律少年，本来没有很帅，我就觉得新加坡人应该没有很高兴这个例子吧。OK，anyway，不管，就是说本来没有很帅，但是因为他上面的这一些动作呢，就让他越活越有魅力。那你想象一下啊，马币呢就是本来长得帅帅的，但是呢有钱就大鱼大肉，运动2天呢就偷懒半年啦，体检数据一直都在 borderline， 那嘴巴就讲说他要运动要健康啦，可是呢却肆无忌惮的随意的生活这样子，所以他最后身体就越来越弱，免疫力就越来越差。等到有一天外面刮了小风，那他就第一个病倒，爬不起来。最后呢，帅哥也变成2师兄，嘴巴还继续吃着薯片，喃喃自语说：为什么我的身体安尼歹？我明明骨架真正帅，哈，真正健康的呢。我觉得我们的撰稿员已经是走对了哈，他有很多的怨气，不过我喜欢这个例子。
好了，讲回正经的啦。所以呢，我们是不是应该要说，不是马币太弱，是对手太强了？这听起来怎么好像是，我们没有输，只是对方赢了。不是我们太差，是对方太优秀，好像有点这种意味是吗？其实反正呢，我们就想要跟马来西亚讲说，加油好吗？毕竟呢，我们现在好像有新政府哦，有新首相哦 ，maybe 有新气象的咯，所以我们只能够保持着 positive 的想法。吸引力法则 ，OK， 希望马币加油。好啦，希望今天这支影片呢有给大家长到知识啊。我们的频道呢是每个礼拜呢会 upload 至少一支和马来西亚的议题啦、社会啦、文化啦、历史有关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类型的内容呢，可以点击下面的订阅 button， 你也可以在这一些平台找到我们。我是莹莹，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所以呢，我们的收入减少，所以价格呢突然相关商品的价格呢突然。还是什么事？突然，OK， 什么音都跑出来啊！